如何来理解柯南这个角色？作为主角本身就是象征正义或者正确的一方吗？名侦探柯南这部动画的场景就设定为现实的世界和时间，所以大体上还得遵从现实生活的规律和道德法律体系。其实柯南的所作所为都是基于侦探这两字，与其说它代表的是正义，不如说是真相。而真相往往就是正义的吗？那肯定不是。那无论真相是美好还是丑陋，揭开它才是作为侦探的本质。这句话其实是糊涂侦探小五郎说的。在预告片之前的柯南，或者说工藤新一时期，他正在乎的是推理成功的那种喜悦和成就感，而忽视了很多案件之外的东西，更像是把破案当作游戏闯关一样来对待。而诚实医生的死才让他意识到了，这种种案件其实里面都还隐藏着很多人性，不应该去单纯当侦探游戏来完成，需要用心去体会犯人的感受，只有感同身受才能做出最好的抉择。如果不是那场在火海里的诀别，柯南可能到现在都还意识不到生命的重要性。这个案件直接改变了柯南的侦探观念，作为侦探并不是要把真凶逼上绝路放任他的死活，而是引导罪犯认罪和悔罪。所谓的正义其实就是留有后手的余地，就算对方是一个无恶不作的歹徒，自己却先于法律剥夺对方的生命，那和一个刽子手有什么区别？任何人都需要一次机会，即使他是无恶不作的杀人犯。反之，即使他是你最亲近最喜欢的人，如果犯下罪恶也必须接受法律制裁，亲手揭开他的罪恶也是对他的一种成全。柯南在之后的一次与偶像相遇便面临着这个选择，最后他经历了痛苦的挣扎，依然是当面揭穿了偶像的犯罪真相。面对柯南的深深质问，偶像走向了警局，给柯南也是给自己一个交代。又或是在之后偶遇的一个老人，为了报亡妻的仇而杀害了仇人，面对已经是手无缚鸡之力的老人，柯南也许是想起了曾经的诚实医生，并没有咄咄逼人来质问他的犯罪事实，而是像探讨人生一样的日常对话。老人最后也认出了柯南和十年前见过的一个少年长得一样，回想起了昔日的美好，带着亡妻的记忆，他最终选择了自首。柯南欣慰的眼神也能说明，他真的没有再把城中破案当成游戏，而是尽力的去最大限度维护了对方的尊严。有些人只是走错了路，但不代表他是个丧尽天良的人。借用小兰对勇气的理解，勇气这两个字应该是为了正义奋不顾身，而不是拿勇气来当作杀害人命的理由。其实柯南这部剧除了推理之外，全片很多地方都还穿插着对人的理解，所以才会诞生那么多的经典语录。比如柯南对他的小伙伴说过，语言是一把双刃剑，话一旦说出口就不能够再收回，也许会因为一时的失言而失去一生的挚友。又比如当柯南被逼入绝境，小兰回想起新一说过的福尔摩斯语录，如果已经没有选择，为了公众的利益我很乐意接受死亡，然后鼓起勇气牺牲自我救下了柯南。我是这么来理解的，侦探的本质是揭开事件的真相，而至于犯人的生死则交由法律来解决。就像柯南所说，侦探一词同样是把双刃剑，如果他已经决定了犯人的生死，那么就和一个刽子手没什么区别。